最近 Apple 发表了他们的 MacBook Pro 14和16寸的 laptop 更新，今次和大家综合下大致上的更新之外，从和大家分析下8个最主要的考虑位，如果大家打算入手的话就记得看下去了。今年的 MacBook Pro 14、16寸设计上一样，属于常规的规格更新来的，可以搭配 M2 Pro 或者 M2 Max， HDMI 最高支援 HDMI 2.1。至于对于 MacBook Pro 16寸给你的体验，在之前我的影片里面都已经评测过了，如果想知道的话可以看回。跟着我们看看 M2 Pro 和 M2 Max 升级了什么先。M2 Pro 由最多10 Core 的 CPU 升级了做12 Core， 而 GPU Core 都由16 Core 升级到19 Core。仍然它保留了一个入门少少的规格，得10 Core CPU， 这个效能上预计就和 M1 Pro 就差不多了。官方说它今代的升级令到它可以在 Xcode 的 Compile 的速度提升了 25%。 至于 M2 Max 今年都是提升到12 Core 的 CPU 和38 Core 的 GPU， DaVinci Resolve 的剪片调色速度和 Cinema 4D 的速度提升了 30%。我想你看的时候都有人在测新机了，以跑分来说它是 catch 得到它所谓的理论值的。跟着就跟大家分析一下经常买 MacBook 的八大考虑位。第一个，要多少 GB RAM？ 根据之前的测试和网上其他人测试，如果你是执上 AI 做设计、programming 等等这些需要， 16GB RAM 基本上很足够。而剪片，如果用 DaVinci Resolve 和 Final Cut Pro 基本剪辑 Soft Form 的影片的话，一般而言 16GB RAM 开始考虑，但是剪片涉及的素材量比较大，同时多工处理多的人， Premiere Pro 的用价升级 32GB RAM 是比较理想的选择。如果你的制作涉及到 3D 工作，用 Blender、Cinema 4D 处理大量的模型和动画，或者是 After Effects、DaVinci Resolve Fusion 的动画制作，64GB RAM 至 96GB RAM 是比较理想的选择咯。不过以上都只是一般而言的，最好看回你现在本身用多少 GB RAM， 再去考虑你需要多少 GB RAM 去处理现在用的工作。如果你用开 Intel MacBook 的话，你转过来用 M2 MacBook Pro 的话就会吃少了 RAM 的，因为 RAM 的使用效率高了，所以你可能本身 Intel 你用 100GB RAM， 转过来 Apple Silicon 90GB RAM 都可能够用。但我觉得创作者工作需求量只会越来越大，如果你真心考虑到未来需要几年去用的话，这部分我觉得保守一点好一点。我基本上觉得你如果你担心的话，你就打爆它 RAM 了，你 RAM 够，你效能顶不紧都不紧要，最多部机慢一点都还动到。但是 RAM 不够是死机弹程式，当然我那时候是预得太紧，结果这一 part 我自己中了伏。第二个考虑，几多 storage？ 这个部分我觉得真的看你 budget 的，你部 MacBook 越大你就越不用成日清嘢，没那么烦的。但是升级 SSD 都挺贵，如果你纯粹不够位用，其实你大可以买外置 SSD 或者 Thunderbolt SSD 插入去直接剪片和整嘢都可以的。不过你要注意的是 Final Cut Pro 和 Logic Pro 那些 library 都挺大食的，剪片的话它会帮你将素材掉下去 Final Cut Pro， 搞到你整个 library 都挺大 size 的。如果你有这个相关需要的话，你最好买 1TB 或者 2TB。 至于再多些 storage 的话，我想你真的很有钱不介意使先算了。第三个考虑，14寸定16寸。14寸同规格来说就会便宜一点，轻一点，不过电量差一点和散热差一点。如果你搭 M2 Max 去用的话，虽然今代 M2 Max 版的 MacBook Pro 会重一点，预计散热会好了，但是很难避免小机身散热都没有大机身那么好的，易点会降频。16寸是重一点，但是大mon用起来是舒服很多的，我自己觉得。我只觉得创作者工作需要下，16寸是用得比较爽和比较舒服咯。如果你不介意使多一点和重一点的话，揀16寸。第四个考虑，使不使 M2 Max？ M2 Max 只是适合啲需要更加多 RAM 和更加高显示卡效能需要的人用咯。CPU 工作的升级 M2 Max 是未必有用的，例如 Photoshop、Xcode、Logic Pro 等等，因为他们同样都是用12 Core 的 CPU。 M2 Max 最用得着就是剪片、动画和 3D 工作。还有另一个比较多人会 care 就是 M2 Max 会有两个 Media Encode Engine 和两个 ProRes Encode 和 Decode Engine， 在影片输出的速度里面 M2 Max 是会快过 M2 Pro 很多的。第五个考虑，买不买 Apple Care？
买 Apple Care 的成本是可以升级到它的规格的了。毕竟它的单价这么贵，很多人买来都希望有个保障的。这个部分我想看你怎么用啦。如果你本身是比较小心和锡机的话，或者你用一年左右就会放手的话， Apple Care 我就觉得不一定要啦。始终以 Apple 的品质应该不会这么快坏的。但如果你比较容易手残或者多带出街容易不小心的人呢，我就觉得一定要加啦。因为你一不小心整烂了的话呢，你要维修没有 Apple Care 是会很贵的。只是我之前试过 MacBook Pro M1， 之前我的 friend 不小心掉烂了，结果整了8000元，足足成部机架咁滞啦吓。第六个考虑位，升唔升级好呢？这个层面我觉得多啲睇下你顶唔顶得顺你依家嗰部机。如果你用紧你以前嘅 Intel 版本嘅 MacBook 嘅话，新嘅 MacBook Pro 可以带俾你更加好嘅效能，更加好嘅续航力，更加静同埋用落冇咁热咯。至于 M1 Pro 同埋 M1 Max 应唔应该升级，除非你好似我咁嗰阵时傻猪猪买一部唔够用嘅机。不是的话呢就不建议了。第七个考虑位，剪片有什么要考虑呢？除了只是一味打爆 spec 之外，你买机之前还要考虑一下你用什么程式来剪片的。每一个程式在同一个规格里面的效能表现都有不同的。如果你 Final Cut Pro 的话，你用很普通的 M2 MacBook Pro 都可以很顺利地完成到 4K 的工作。 DaVinci Resolve 对高阶机款的 MacBook， 尤其是显示卡效能好一点的规格，会比较有效提升到它的速度表现。而 Premiere Pro 就一路以来在 Mac 上面的显示卡加速上面都没有其他两个程式做得那么好的。虽然它 update 了之后会好一点，但是其他两个程式在高需求的影片制作上面加速会做得好一点。所以用 Mac 搭 Premiere Pro 呢，你效能预打折扣啦。也就是说呢，如果你 budget 不够，你买低配的机用 Final Cut Pro 你都生存到。你有 budget 打爆的 spec， 用 DaVinci Resolve 会更加抵用。如果你用 Premiere Pro， 其实你可以看看2023 Windows Laptop 有没有抵用又好用的创作者电脑，你再回来决定都未迟的。最后考虑 PD 充电要多大个呢？看到 MacBook Pro 最基配的款，你看到它不是跟 97W 的充电器，而是 67W。 那究竟多大才够用呢？过往经验呢，普通使用如果不需要 RAM 东西或者剪到 8K RAW 以上的素材，就算是 M1 Max 的 MacBook Pro， 功耗很多时候都维持在 30W 以下。如果你做事的地方有充电头，你就咁带个 60W 的 PD 充电头，90%时间你都不会掉转头行的，只要你不介意插电慢一点就可以了。今次就跟大家讲了在买 MacBook Pro 的之前要考虑的东西。以上是我自己一些小的经验和看不同的测试之后得的一些心得啦，希望帮到大家解决到买什么规格的疑难啦。今次是这么多，我是 Wallace， 我们下次见。拜拜。